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任林欢。前天不得了啊，前天整了20来公里啊，来到了贵州从江县的洛乡镇，就是从江县的高铁站这边，在这边待了2天了。昨天晚上下雨下得很大呀，下了一整晚啊，给大家看看这2天的露营地啊，就在这里露营地。还有小狗呢，哎呦呦，好了，车子就停在这里。这地方应该是想打造的一个景区，但是也是荒废了吧。这种造型的，应该有的地方是叫鼓楼吧，反正靠近广西、贵州、湖南交界的地方有好几个县是侗族县嘛，他们这边这建筑就很有特色，非常的漂亮啊。像有的地方它是有灯光，晚上看起来就会特别的有感觉。它下面这里还有桥，这桥也是修到了这个样子就没再修了。这片有很多很多的房子，都是这种木质加这种瓦的结构啊，这种我还蛮喜欢的，这种建筑的方式。哇，下了一场雨之后，感觉空气很清新了。今天也不知道是走还是不走吧，下雨吧，路滑不太安全。不走吧，今天好像没有什么吃的了。这地方平时也会有人来这里生火，搞烧烤啥的，就在这里做饭吃。但今天好像就只有一颗白菜，还有豆皮了。昨天晚上的雨下的确实大，我来的时候这片空地里面还没有水呢，现在水都已经这么多了。哎呀，不过下雨之后啊，这山上是烟雾缭绕，空气清新，非常舒服呀。剃了光头之后，感觉整个人清爽了很多，头发也不用打理，感觉精神了很多啊。哎呀，在这里待了2个晚上了，有点腻了。其实我是想走的，但是昨天呢，我算了一下我这个车的油耗，这个小3轮的油耗，换了排气管之后，应该降了1毛吧，最起码也是4毛了。你想，4毛1公里，100公里就40，1000公里就是400。如果每天都跑，按以前骑2轮的那个来，那加油一天也加不起吧。以后有条件还是整个2轮的吧。2轮的油耗一般来讲很少超2毛吧，你一天可以随便跑的，随便跑你也不心疼油钱啊。我是高估了我的实力，我以为我的开3轮车是没问题，其实也可以说没问题，关键是我这个人就喜欢每天跑个180公里，有的时候甚至是跑200-300公里。但是呢，这个就不行，这个如果每天跑，确实是这油啊，不能说加不上，就是你挣点钱加油了，这样就没必要了。就我是想天天跑，奈何这个车它不支持我天天跑。当然了，如果是像很多自驾的一样，说耗油啊，那你待一个地方10天半个月啊，那其实加油也没问题，也跟你在家里面差不多嘛。可是我不是这样的性格，反正现在它还能用嘛，咱们就将就着用呗。别在上面踩了，这跑到房顶上去了，出来吧，来吧。哎，你咋回来呀？哎呀，你
你要真猛啊你！叫也叫不回来呀！这小狗太调皮，太皮了。哎呀，不管它了，让它自己弄。